你敢相信吗？这个身手犀利的男孩竟是一位18岁的高中生。刚入学的第一天，他的自我介绍就让校霸很不爽。강대우라고합니다잘부탁드립니다老师看小帅脸皮很厚，是个说相声的好苗子，便让校花小美做他的搭档。下课之后，校霸过来找麻烦，面对几人的挑衅，小帅一把将手推开，这下可算是捅了马蜂窝。校霸让他有种上天台，刚到天台他就挨了一拳。小帅强忍心中的怒火，可校霸还在不知死活的口吐芬芳，接着又让小弟对他搜身。小弟从他口袋里掏出钱包，看着里面大把的马内，一个个笑得合不拢嘴。这时校霸拿出小帅的全家福，还对着他的妹妹指指点点，这下他彻底怒了，拳头也紧紧握住。就在大战一触即发时，老师拿着打狗棒赶到，救了这几个小子一命。但校霸并没有善罢甘休，隔天他们又找到小美，将她堵在实验室里，不仅抢走了她的学费，还对她起了邪念。门外的小帅听着这一切，他再也忍无可忍。喂，你不是李松？仅仅用了几招，这群小咖啦就倒在地上痛苦的哀嚎。此后小帅一个眼神便能让他们瑟瑟发抖，而他们不知道的是，小帅的真实身份是北边的顶级特工。早在几年前，他的父亲来韩国执行任务时遭到警方的重重包围，警察劝他投降，但他只是微微一笑，将手伸进兜里。警方以为他要掏枪直接将他击毙，但他拿的只是一张照片，组织以他父亲叛变为由抓了小帅和他的妹妹。但小帅因为成绩优异并且身手不凡，被上级老王看中，逼着他去韩国执行任务，事成后便放了他的妹妹。小帅为了家人只能答应，而他的第一个任务就是干掉背叛组织的北极星。根据上级提供的线索，他来到一家蛋糕店，说出了接头的暗号，爱你孤身走暗巷，老板立刻秒懂，给了他一盒蛋糕，而蛋糕里居然藏了一把枪。随后小帅又来到一家拳馆，老板刚打开门便遭到他的袭击。小帅出手干净利落，对方还没反应过来便吃了一套连招，接着就被小帅放倒在地。在他的逼问下，老板说出了北极星的下落，可当他晚上回到家时却嗅到了一丝危险的气息。男孩动作干净利落，丝毫没有拖泥带水，表面上他是位学生，背地里却是北韩的顶级特工。这晚小帅回到家，发现家里来了一位不速之客，此人正是他要暗杀的目标北极星。小帅二话不说直接动手，北极星也不甘示弱，大战正式开始。两人同为顶级特工，身手基本不相上下，刚开始还打得有来有回，但渐渐的小帅处于下风，被用力的砸在墙上，跟着又被狠狠踹了一脚。好在他及时调整过来，迅速展开反击。混乱中小帅扯下电线缠在北极星的脖子上，却被对方轻松化解。小帅捡起地上的饮料瓶挡住攻击，这次他再也没给对方机会。就这样，小帅干掉了暗杀目标，成功完成了组织的任务。为了不引起麻烦，他割开煤气管，把带血的小刀放进微波炉，设定好时间，骑着摩托潇洒离去。只听一声巨响，所有证据都烟消云散。接着他找到了联络人婆婆，准备在这里等上级带他回去。隔天他收到一个快递，里面装的是一部手机。很快他接到上级的电话，上级让他找回一批钻石，完成任务就可以回国与妹妹团聚。此时的小帅别无选择，他拿出尘封已久的手枪，骑上摩托来到任务地点，确定了位置无误之后，小帅悄悄潜入进去，放倒了一名西装男。听到动静的保镖前往查看，结果又被小帅干掉。剩下的人打算从后门溜走，不料一颗手雷扔进来，眼镜男挣扎着起身，捡起地上的钻石躲进一旁的水泥管里，可惜还是被小帅发现。就这样轻松夺回了钻石，完成任务的小帅心情大好，特意给婆婆买了礼物作为感谢。两人做了简单的道别，接着小帅骑车来到码头，找到送他回国的船夫。他眼神复杂地看了一眼这座城市，随即踏上了回家的旅途。正当他满心憧憬重获自由的时候，船夫却突然捅了他一刀。知道真相的小帅彻底崩溃了，他夺过小刀反手干掉了对方。组织得知小帅逃走的消息，将他的上级老王暴打了一顿。为了将功补过，老王亲自来到韩国，并且还带来了小帅的妹妹。与此同时，警方也查到了小帅的信息，对他展开了全面通缉。走投无路的他来到同学小美家里，
总算有了个落脚的地方。很快他接到老王的电话，老王说如果还想见你妹妹，就拿钻石来换。为了家人的安全，小帅只能答应。而这一切正好被屋里的小美听到。隔天一早，小美被摩托声吵醒，出门时看到小帅已经离开。小美担心他有危险，于是给警方打去电话。警方通过监控锁定了小帅的位置。此时小帅已来到了交易地点，看到车里的妹妹，他这才交出钻石。但老王并没打算放过他，准备派人将他干掉。可男人刚要开枪，就被赶到的警察一枪送走。双方战斗正式打响，老王率先扑上来，本以为可以轻松把小帅拿下，不料自己却挨了一顿胖揍。眼见情况不妙，一个小咖啦劫走了小帅的妹妹，他立马前去追赶，老王也趁机开溜。好在警察将车子拦下，妹妹终于获救了。但小帅却不敢上前，因为他还有大仇未报，于是只能转身逃走。晚上他又接到老王的电话，这次他们绑的是小美，条件还是让他用钻石来换人。小帅赶紧给警长打去电话，得知妹妹安然无恙，他告诉了警长交易地点，随后只身一人前往赴约。看着老王虚伪的笑容，小帅直接扬起钻石，趁他们分神之际，他一枪解决了身旁的卡拉咪，但自己也被打中了手臂。他赶紧躲进小屋，解开了小美的束缚，拿出提前准备好的炸弹，从窗口扔了出去。爆炸过后，小美扶着他往外走，不料小帅突然被人绊倒，并被对方死死地抱住。此时警察终于赶到了，小美立马出去寻求帮助，没想到的是老王也还活着。小帅一个翻身让男人做了替死鬼，可他刚站起身又再次中枪跪了下去。正当老王一脸得意时，警长及时赶到了，而小帅却把枪口对准了警长。几声枪响过后，小帅倒在了血泊之中。在送往医院的途中，他还是没能坚持下来。故事的最后，小美收养了他的妹妹，也算是告慰了小帅的在天之灵。电影也到此结束。